这才是最惬意的雪天皮卡。当漫天风雪席卷了整片湖畔荒原，细碎冰冷的雪粒纷纷扬扬飘落，给起伏的坡地和矮松尽数裹上厚重积雪。苍茫天地间只剩下纯粹的白与灰蒙蒙的雾霭，远处平静的湖面在风雪里若隐若现，整片旷野被寒冬牢牢裹挟。沃夫开着经过越野改装的皮卡，带着一路相伴的小狗，一头扎进这片人迹罕至的雪原深处，只想在漫天暴雪之中依托车辆与车顶帐篷，寻一处可以安放身心的角落，沉浸式感受荒野寒冬最本真的模样。在临湖的高地寻到一块相对平整的空地，他缓缓停稳落满雪霜的皮卡，山野裹挟着刺骨寒气的风雪灌进衣领，整个人瞬间被旷野的凛冽包裹。身后的小狗穿着御寒小外套，在雪地里尽情地奔跑撒欢，成为这场孤独荒野之行最柔软的慰藉。他顶着不停飘落的雪花，抬手解锁皮卡货斗的车顶帐篷，顺着金属扶梯将墨绿色的帐体完全展开，延伸侧帐牢牢贴合车身，再用地钉将帐篷四角牢牢固定在冻得坚硬的雪地上。凛冽的大风不断撕扯篷布，每一个固定环节都要反复加固，避免深夜狂风将帐篷掀动。当最后一处地钉压实完毕，这架依托皮卡而生的移动小屋正是在暴雪荒原里伫立起来。茫茫雪原之中，这一方小小的帐篷就是抵御极寒风雪唯一的港湾。外界呼啸的风雪被厚实篷布彻底隔绝开来，狭小的空间瞬间拥有了安稳的氛围感。他依次展开红色支架，组装好折叠桌，将全套便携的烹饪用具一一规整摆放，把简陋的帐内空间打理成可以起居做饭的小小居所。外界依旧风雪肆虐，雪花持续拍打帐顶，发出沉闷的声响。帐内一盏暖黄色露营灯缓缓亮起，柔和的光线消解了雪地带来的阴冷。一路驾车越野，暴雪搭建帐篷早已让人浑身冻透。他立刻拿出迷你酒精炉点燃，加上清水放上去煮沸。火焰在金属炉体内稳稳跳动，没过多久，水壶便升腾起氤氲热气。一杯滚烫的热冲咖啡握在手心，暖流顺着喉咙淌入四肢，冻得僵硬的身体才慢慢找回知觉。白日的风雪渐渐沉落，露色顺着雪原的轮廓缓缓笼罩整片山野。这方天地将要进入绝美的蓝调时刻。孤零零的皮卡帐篷静卧在冰封湖畔，周围只有零星覆雪云山相伴，空旷到极致的山野自带一种沉静又磅礴的力量。帐内的生活正式步入晚餐的温馨仪式。他坐在露营椅上，在暖灯之下开始精心准备荒野晚餐。在木质砧板上将鸡胸肉切块，放入加热的锅中慢慢香煎，随后依次切开蘑菇、小青菜、胡萝卜等新鲜食材，和煎好的鸡胸肉一起炖煮后，浓郁的烟火气填满整个帐篷。外界是零下低温与无尽风雪，帐内却是热气腾腾的人间烟火。简单的一锅荤素炖菜，在极致的环境衬托下，成了寒冬里最踏实的慰藉。酒足饭饱之后，白玉所有奔波劳碌尽数消散。他换上宽松保暖的衣物，和蜷缩在厚实睡袋里的小狗依偎在一起，听着帐外风雪一遍遍撞击篷布的低鸣，在暖光包裹的狭小空间里彻底放空思绪。紧绷了一整天的神经慢慢松弛下来，伴着荒野独有的静谧，沉沉进入安稳的梦乡。帐篷如同坚实的铠甲，稳稳护住帐内一室暖意，将所有冬日凛冽尽数阻挡在外。一夜安眠消解了所有疲惫。清晨在雪原清冷的天光里自然苏醒，没有闹钟的催促，只有风雪渐弱之后山野独有的安静。掀开帐篷门帘，整片雪原被淡蓝色晨光温柔笼罩，覆满积雪的云山静静伫立。远处冰封湖面雾气已经消散，澄澈明净，清冷的空气扑面而来，一眼望去，满目皆是治愈的冬日旷野风光。他端上一杯手冲咖啡，静静眺望湖畔雪景。小狗在松软积雪里来回撒欢奔跑，这一刻所有辛苦都变得不值一提，只剩下与自然相拥的松弛与平和。享受完清晨短暂的旷野惬意，便迎来了旅程最后的收尾。他开始有条不紊地拆解车顶帐篷，一点点收起帐布，拆卸地钉，将棚体折叠捆绑固定在皮卡货斗。桌椅、炉具、厨具全部逐一收纳装车，全程不留一点垃圾，把这片湖畔雪原恢复成原本干净的模样。收拾妥当之后，
再次回头凝望这片被大雪包裹的山野，带着山野的治愈力量，踏上了另一个荒野旅途。